这个东西好玩啊，这个烟花泡泡机，电动的，会自动的出泡泡，然后它里面有风扇，吹得很高，而且这个泡泡呢是非常多的。如果上面没有这个屋顶的话，应该会吹得更高一些，很多泡泡，而且是有这个七彩灯的。再按一下的话是有一个音效，就是咱们过年那种放鞭炮那种音效，非常有这个节日气氛。可以打开这个音效，也可以关闭。大家看一下好不好玩？这个如果在公园啊，在广场，绝对是最亮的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小璐捡漏。前天咱们上了一批那个遥控的挖掘机、装载机，然后很多小伙伴没有抢到，一直找我说多上点玩具。然后今天咱们收了一批这个烟花泡泡机，数量的话是比较多的，一共是2000多个，这个应该可以人手一单啊，人人都能抢得到。一箱的话里面是有18台，很大的一盒，它一共是有2个大小。一种是这个加大号的，还有一个大号的，这个原箱原件的全新的玩具烟花泡泡机，然后有 LED 七彩灯光，还有逼真的这个声效。这个外包装盒一看的话就是非常喜庆，是吧？接下来咱们就废话少说，拿到办公室，它是有2个大小，拆箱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烟花泡泡机到底是怎么玩的。小的呢，那个是几块钱，这个是10几块。现在孩子都已经放暑假了，可以搞一个回去，然后让孩子玩一下。好，我现在一大一小，每一个都拆开了一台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上边是有这个贴纸，是我自己贴的啊。然后右边这个小的是没有贴，它里面是有送这个贴纸的，这个可以随便 DIY 一下。每一套里面是送1张。突然感觉咱们这批玩具应该是等到过年的时候再上新。这个很有节日的这种气氛啊，这种红色的是吧？然后不论大小呢，每一套里面都有送这个泡泡液，小的里面送这个小瓶的，这一小瓶的话里面是有150毫升，当然咱们也没有具体测量啊，它这个盒上写的是150毫升，然后这个大的呢里面是有250毫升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瓶子，它有这个标识是吧？当然它这个不满啊，应该是不到250毫升，严格来说是240毫升，没问题。大的送一大瓶，然后小的呢送一小瓶。当然这个东西啊，在某宝买那种泡泡粉，直接用水冲一下也是一样的。后期用完以后，大家不用担心这个问题。某宝几块吧，几块的话很多袋儿，20多袋应该是。然后里面是放6节5号电池，是需要安电池的。然后这边这个盖子打开以后，里面是放这个泡泡液的，是正好的，直接把这个瓶子放进去。然后里面是带有一个盖子，这个管呢是直接从这个盖子这个孔这儿穿过去，然后再放到这个瓶子里面就可以了。这样一说大家就懂啊，这个回去一看就能明白，反正就是小孩玩具嘛，是吧？然后刚才我也测试一下，非常好玩。这个贴纸贴好的，这个咱们电池已经装上了，然后泡泡液呢也已经装好了，直接摁一下后边这个开关键。就是首次使用的话，打开就是等一下，因为它那个管里面是有空气，等它抽上来，把这个泡泡液抽上来以后，你看就可以冒这个泡泡，吹泡泡，很多啊。它里面内置这个风扇，能把这个泡泡吹得很高，就是猛一看的话就有点那个烟花的那个效果，是吧？然后再按一下这个开关键的话，会有一个音效，就是放鞭炮的这种音效，有2个档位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，我感觉这个东西啊，如果搞个10个8个的一起打开，那这个场面肯定是非常壮观的。像什么婚礼现场啊，或者是一些活动现场，包括有喜欢摆摊的小伙伴是吧，在夜市上弄几个往上一开一吹泡泡，那肯定会引起围观的。这个东西夏天呢其实也可以，但是如果等到过年的时候再上新的话，应该是更应景一些，是吧？然后这个小的呢咱们直接9.8，这个大的呢16.8，大家看一下值不值。好，本期的视频大概就是这样，喜欢这个视频呢记得关注一下李小璐捡漏，后期有更多更好玩更便宜的东西我会分享给大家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